我是赵少康，欢迎你来到 TVBS 少康战情室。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戴伟山议员、周瑜修秘书长、叶元之委员、徐巧芯委员、张思刚议员。好，这个伊朗情况也有变哈。本来呢，这个礼拜二这个2周停火到期了，川普呢昨天说我们再延1天到礼拜3，然后呢，今天我们看到的呢，他说因为伊朗啊里面的两派现在摆不平，所以呢，到底谁做头？哦，所以现在呢，伊朗没有拿出结论之前，美国会无限期延长休战的时间，其实这理由不通的，但是没办法，你喜欢一个人，你可以讲出100理由喜欢他；你不喜欢一个人，你可以讲出100理由不喜欢他。川普就这样，照理讲可以说，因为他摆不平，说打到他摆平为止，没有，因为他摆不平，所以我们就停了哦。因为川普自己国内民调也很不好了哈，所以呢，他的副总统原来是说这次副总统不去的，那伊朗就说副总统不来我们就不谈，副总统就说要去了。那现在因为川普无限期延长，所以副总统又不去了啊，所以变来变去了哈。那全世界都在关注哦。他说，但是我们虽然延长停火，但是呢，持续要封锁伊朗，继续封锁它，就是在荷姆兹的外海封锁。川普他讲的原因哦，就是说呢，因为他们这个摆不平啊。那另外呢，川普说伊朗有求饶，但是为了面子。所以呢，我们必须还是要把荷姆兹海峡控制起来，武力还摆在这个地方啊。那另外呢，伊朗说，美国现在打到现在是失败这一方美国一直说伊朗打败求饶，伊朗说什么我们打败，美国打败，失败的方没有资格谈条件，美国没有什么条件呢？他打败他要什么条件呢？哦，他说我们也没有提出要求，我们并没有说要停火，没有啊，打继续打哦。那另外呢，不知道真的假的，今天网络突然传出说伊朗发生政变。革命卫队把要和谈的3个头抓起来了，软禁起来了，而且伊朗的革命卫队全面接管德黑兰政权。如果这样的话就麻烦了根本不跟你谈和了，就给你打到底那川普呢，昨天一天放话了7次，所以好像1人版的聊天群组，自己跟自己没聊，一下变成一天变了7次所以呢，美国跟伊朗更难谈判。伊朗之前就讲了，我们跟他怎么谈呢？还没有谈好，他在脸书上就先发表了，说我们已经谈好了这个，伊朗说没有答应所以认为说都是被川普害的那美国要拼的是马上要看到成果，伊朗现在拼的是长期的这个打仗，所以纽约时报说双方风格完全不同，本来就是这样。美国人很热情，很有冲劲，但是呢，快打快走，斩首最厉害，一下干掉你49个头，但是要打长期战。他不行了，打长期战你不能光靠轰炸，你要派地面部队，地面部队一进去就完了，所以川普也知道不敢派地面部队所以呢，川普的支持率现在到低点，只有36%的美国人认为可以，他第2任最高是47%的，现在只有36%那只有26%呢认为他的情绪稳定所以呢，现在在这个大家已经预测这次期中选举参众议院，川普的共和党等整个丢掉的可能性是蛮大的，我们看一下。美军士兵搭上直升机，从驱逐舰飞往印度洋上一艘无国籍船只。陆战队员绳索垂降在橘色游轮上。美国国防部宣称，这艘蒂法尼号在亚洲走私伊朗原油，受到制裁。I don't think they had a choice. They have to negotiate. Will I expect to be bombing? 美国总统川普前一天接受 CNBC 访问，才说谈判若没进展，将恢复轰炸。结果又他口发文宣布将延长停火，直到伊朗领导层提出统一方案。但回顾上周， Unfortunately, we'll have to start dropping bombs again. If there's no deal, fight and resume. 川普态度出尔反尔，调停国巴基斯坦倒是非常乐见美伊延长停火，伊朗人民也希望战火尽快平息。不过伊朗当局却立刻回呛停火协议毫无意义。伊朗外长阿拉奇发文批评美国封锁港口是战争行为。美国民主党议员也质疑川普停火只是拖延战术。Trump himself doesn't know how to get out of this mess. So he started this war that he's losing. He's now losing the peace as well, Anderson, and he truly doesn't know what to do next. 伊朗战事是国际社会面临的最紧迫挑战之一。日前，习近平主席就维护和促进中东和平稳定提出4点主张。大陆外交部提出解方，包括和平共处、尊重主权、维护国际法治等原则，呼吁美伊化解分歧。来，乔欣。
其实大家刚刚有听到 taco 这个字，那在现在国际社会上面很多人都在讲，什么叫 taco 呢？就是 Trump always chicken out， 就是呢他讲的事情呢，哎呀，今天讲这样，明天讲那，到底怎样才是他们的这个路线？在川普上任以来，为什么他的民调看起来是一个新低点？我觉得这个要占很大的一部分。就既然你已经这个听了以色列的，然后你跟伊朗开战，那你要有一个停损点。可是我们现在完全看不到停损点，都看到他在各说各话。甚至我觉得有一些的案例，我们其实在两岸之间，我们也要担心。我会讲一个非常严重的案例，就是前一阵子有商船就伊朗的商船，它在全速行驶的时候，那这个美军这边呢就叫它喊停，好，就说你不能再开了我要禁止你再往前。然后呢，因为他们要去检查这个商船嘛，所以呢，后来就这个炮击，然后让它的这个动力是失去的状态之后，再登船，然后去做检查。那其实这样子的一个案例，坦白说已经游走在这个非常尴尬，就在以国际法来讲是非常尴尬的这个状况之下了。那因为人家是商船啊，这个不是军队啊，它也不是一个战争啊。那你为了说我要去检查你的船，我直接炮击让你这个失去动力，那大家要想。如果美国这样的案例是能够被国际社会所允许的，未来如果台海之间的冲突升级的时候，那有商船要进台湾的时候，它能不能中共它可以放行部分的其他的这个，比如说日本、韩国的这个船，你继续照走，我就是要去登检这个船，这是这个所谓的不是国家之间的战争但我们就会被迫思考，那我们要不要第一级？如果我今天针对你的这个登船的检查，然后我要使用真枪实弹的时候，那不好意思，那战争就爆发。而第一集是我们发动的，所以呢，我觉得不管是先前川普对马杜罗所做的事情，或者是他这次在伊朗当中他实施的很多的战术跟战略，其实我们都要想看，当美国开了先例之后，其实最开心的是中国大陆。他看了你美国都这样做之后，以后他如果做了，那我就跟你做一样的事情。那你美国你川普可以做，我为什么不能做？但以前大家是不这么做的，对，所以我觉得这好，我回过来讲，还是美国的问题很大。就是你今天真的你跟伊朗之间的状况已经这样，现在川普最应该要做的是找停损点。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杜拜巧克力现在很红。就是你只要有开心果的东西都很红，为什么？因为那个是从中东来的，所以呢，自从伊朗那边发生战争之后，跟开心果有关的杜拜巧克力，在整个亚洲地区你去问，都价格水涨船高。再来呢，我前一阵子陪一些人去扫市场，我问那个老板，他卖鱼的。我就说，哎呀，你这个塑胶袋，因为我看他前面挂一个塑胶袋，我就说你这个塑胶袋是不是现在变很贵？他说岂止是很贵，我以前都用2个塑胶袋套一只鱼，我现在只能用1个塑胶袋套一只鱼了，因为它不能不用塑胶袋套鱼，鱼是湿的嘛，对不对？如果我用纸包，这个不是办法，但是抱歉，他以前用2个袋子，怕鱼会破，现在没有办法了，因为已经是2倍的价格了，它有成本上的压力跟考量，也是一样的，甚至其他国家有的现在出现买不到的情况，所以今天不只是油价上涨，更多的是民生必需品，这些不能没有的东西或者是有的你平常时看，这个杜拜巧克力好像我们去中东，大家买个伴手礼1人1个，没有，现在变成超级夯，还要排队，还买不到，这都是在战争之后所发生，所以影响真的太大。那美国作为你认为你是世界的强权，你就应该有责任跟义务，让全世界的这个物价还有这些损害控管在一定范围，不然引起的民怨，我觉得台湾比较特别，台湾到现在好像都没有什么责怪美国，就是在这个战争里面，然后引起的种种的这个涨价啊，然后等等我们买不到，还有我们中油亏损2000亿吧，现在已经不断的还在飙涨到，我们好像都没有去责怪美国，可是这是蛮特别的，因为很多其他国家的民众的民意已经觉得美国你到底还要怎么样，是不是可以停止战争，让我们其他国家的人不要跟你一起受害？他主要因为政府抑制中油、抑制台电的油价电价，所以老百姓没有那么深刻的感觉。美国就立刻感觉到，每公升每加仑的油涨很多，但实际上政府补贴叫中油、台电去吸收，还是我们的钱嘛，将来还是我们，只是老百姓感觉不到了。刚刚巧芯提到这个杜拜巧克力，我去过2次杜拜，是去杜拜不是只有转机到杜拜去。那时候我大概是台湾最早的人去住他那个6星级的那个帆船饭店，真的还不错，杜拜真的不错。然后我还到欧洲去2次经过杜拜转机。
然后5月我还要去意大利，还要经过杜拜转机。所以大家不要以为杜拜离我们很远，其实说很远了，但是很多人到欧洲其实都是坐那个 Emirates， 其实在杜拜转机的。到底5月能去得成去不成，我还不知道，真的不知道。言之。对，刚刚讲那个中油，它现在一直动涨啊，但是最后它会用增资计划的方式来补这个亏损啊。那增资计划其实也都纳税人钱，只是不是大家直接从口袋掏出来，你是缴税给政府嘛，所以你没有感觉那么直接。但我觉得像电价未来很有可能会涨，因为这一波的关系，到时候会比较有感。那这个协议啦，现在一般是评估说不会那么快签好，可能会拖到几个月甚至几年都有可能。为什么呢？因为这2个国家彼此就是非常不信任。那不信任原因是建立在以前就常常有撕毁协议的经验啊，例如说那个川普在第1任的时候就把跟伊朗的那个协议就撕毁了，然后后来拜登想说在跟伊朗重签的时候，伊朗就说那你要保证啊，如果川普再上任的话不能撕毁啊，拜登政府也不能保证，所以这个伊朗基本上不信任美国，他就会尽量用拖的方式。然后第2个就是。其实大家有发现，过去1年有2次他们在签协议的时候，川普都去打伊朗。结果这最近的一次就是2月1个礼拜之前就打人家。对，所以伊朗根本就是，我觉得伊朗也没有真心想要谈啊，他们就是在拖而已，因为太不信任。而且他们2个现在谈的协议的筹码不一样。像以伊朗来讲，美国是希望伊朗能够交出那个铀嘛，然后或者是降低铀的浓度，然后第2个是希望那个伊朗可以开放荷姆斯海峡。那这2件事情对伊朗而言都是我做了这个事情之后，我就完全没筹码了。那万一美国你反悔的话，那我怎么办？可是美国答应伊朗的东西呢，都是随时可以反悔的，比如说什么解除制裁啊，或者是解除冻结资产，这个东西美国只要一不高兴，我就继续制裁你，或者是我继续冻结你资产，所以伊朗真的会很没安全感。那我觉得伊朗现在。反正他的想法就是，我就跟你耗嘛，我每天就讲很多不同的理由啊，反正川普也不见得真的会打。那现在最新的理由是说什么？伊朗高层还没有答应啊，所以拖啊，那川普也只好继续拖。所以看这个态势下去，我觉得这个东西还真的会拖很久了。那我们回到我们国内，我们国内就是我觉得政府还是要有些事还是要超前部署了。对，好不好？美国只有26%的受访者认为打伊朗是值得的，大部分都认为说其实不应该去打了，所以呢，川普为什么昨天鸣金收兵？我觉得受这个民调影响也很大，他马上要期中选举，他怎么办？而且川普自己讲了，如果参众两院我都输，我可能会被弹劾。之前不是有说吗？光这个战争，他有5波，人家怀疑他是不是在操作股市了？5波。买空卖空买空卖空，5波赚了多少钱呢？将来一定会被调查的。休息一下再回来。好，那么赖清德本来今天要出访到史瓦蒂尼。史瓦蒂尼是我们在非洲现在唯一的邦交国那这次原来是没有经过任何转机没有一单，我还肯定他，我说这很好，表示诚意嘛。至少史瓦蒂尼，我们是你唯一的国家，跟你建交了40-50年了，至少你很有诚意，专程过来，我觉得也是个好事嘛。不要每次都讲说你过境是真的，那个访问是假的。结果呢，昨天居然说开会说这个开记者会说取消了，为什么取消？我们这样看，从台北到南非史瓦蒂尼非洲的南部的南非。要经过这样航线，你可以从印度走，你可以从不同的地方走，但是呢，他们后来决定是这样走，3个国家要经过西塞尔、摩里西斯跟马达加斯加这3个地方。我们通常到南非，因为我去过南非，到南非的话，你要在摩里西斯加油，在摩里西斯补给加油，停一站，因为太远了。但是你现在连领空都不准你过了，所以呢，那就没有办法去了，所以被取消了那行程生变，我们知道我们现在的这些邦交国都很远，帛琉最近有2200公里，像史瓦蒂尼有11000公里，最远的圣文森有15780公里，圣卢西亚15662公里，都很远，海地14800公里都很远，所以你真的出访都蛮远，你很难就直接就到了那另外呢，赖清德自己在脸书上说，他说老共打压我们，没有办法改变台湾走向世界的决心那另外呢，这个总统府秘书长潘孟安说，老共对我们的善意是假的，威胁是真的
那另外呢，这个国安会秘书长吴钊燮说呢，明显是受到北京的压力，就3个国家了，他是所谓无预警取消啊。那另外呢，这个外国媒体说呢，因为老共对这些非洲国家说，本来我可以豁免你们的债务，现在不能豁免了，还钱哦。然后另外呢，也不再贷款给你们了哦，反正各种这个经济的压力，所以说他们是被迫哦卡死这个赖清德专机。那这个我们的外交部，中华民国外交部说呢，护从扭曲言论哦，证明中国是什么？因为3个岛国说我们是守一中政策，哦，所以不给你航权，所以他们外交部说都是中国在后面搞鬼，都是中国在后面搞鬼啊。欧盟也说航空管理不应该是政治的手段哦，就是大家通行嘛，怎么可以用政治来干预呢？那美国好几个参众议员呢发文挺台湾啊，然后呢，联合报今天是说呢，大陆技术的经济胁迫了哦，所以3个国家挡不住。但是大陆的外交部也发表声明，他说台湾招摇撞骗，自取其辱哦，而且呢，他说他没有经济胁迫这些国家，大陆说他没有，但是呢，赞赏有关的国家，他们做得很好。我们看一下，台史同庆。携手共荣。20号早上的广播节目，林佳龙兴奋分享出访细节，但没想到26个小时后，北京当局的粗暴行径，中华民国政府予以强力的谴责。莫里西斯、马达加斯加和塞西尔3国临时取消专机飞行许可，据悉国安团队祭出3剧本交涉 ，A 案持续协调并变更航线，最后协调无果。21号最后一刻放弃出访。B 案是让总统专机降落第3国史瓦蒂尼自派专机接驳，但碍于准备时间太短。C 案则是不甩空域限制直翼飞行，宛如仿效陈水扁。B 案和 C 案20号已排除选项。临近史瓦蒂尼的莫桑比克总统21号访问北京，林佳龙日前才说，在非洲我们确实面临53-1的处境。而马达加斯加回复路透社时强调一中，我们对有关国家坚持一个中国原则的立场和做法表示赞赏。得道多助，失道寡助。事实再次证明，一个中国原则是国际关系基本准则和国际社会普遍共识。他们的说辞刚好充分证明，中国是操弄这一次事件的背后主谋，以赤裸的政治力干预国际民航正常运作，将飞航情报区政治化。确实，中共这次的手段很精准。翻开 FIR 飞航情报区地图，我元首专机经澳洲 FIR 后，必须经非洲这3国的 FIR 才能抵达10国。绕道飞行，你就必须考量飞机的这个油量是否充足，还有就是有没有安全的这个备降站。魏珊。是，这件事以这个飞行安全为由去取消了这次的这个行程哦。那最主要是因为这3个国家的领空基本上我们一定会经过，因为史瓦蒂尼是一个内陆国家。那如果说我们没有它的航权的这个许可的话，那基本上他们是可以合法的击落民航机。所以也就是说，总统的专机如果硬是要飞过去的话，确实是有可能会被击落的。那所以在这个前提之下，我们当然是放弃这个出访。那背后当然是这个中国的这个因素嘛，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些国家都有欠中国巨大的债务。所以他给他一点这个政治压力，他们当然也必须要屈服。那所以我们在整个外交上面确实就受到中国极大的打压，这些事情都可以想见。不过中国一直持续在做这样的压力的一个测试，最主要也是来看看台湾内部的民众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想法。那所以我们也看到今天在这个立法院这个国防外交委员会，其实有通过这个谴责案。我们也期待这个案子送到大会礼拜5的时候，我们所有不管是蓝白还是绿，大家都能够一起支持这个谴责案，因为中华民国就只有一个，大家在同一个这个土地上面，应该要一起来为台湾来做个捍卫，而且这样的打压绝对不会只有一次，之后也陆陆续续也一定会持续来对我们进行极限的施压哦，因为这个中国慢慢它也是有很多内部的这些压力，它也是要透过这些对外施压的手段来化解他们内部的一些现在经济不好的等等的情势，所以台湾当然面对这样的一个前提一个现况，我们当然是非常的辛苦，所以我们当然还是要说，中国总是会送这个糖衣的毒药过来。前面讲的非常的好，就说我们要跟这个台湾达成更好的关系啊，我们要给你10项的惠台措施。可是当然就是前面给你好的，但后面就是偷偷的打你。好，所以这些事情呢，我们看来都是非常的就是痛心。所以我们也真的呼吁所有这个国民党跟民众党的立法委员们，都可以一起站出来，为台湾现在的状况可以做一个捍卫。秘书长，我想第一时间台湾民众党就已经表达，中国大陆这种行为其实无助于两岸关系
的发展。好，那么而且也践踏中华民国的主权跟干涉中华民国内政。好，这个当然是完全无助于两岸关系发展，我们也表达谴责。不过我倒比较好奇的是这样，昨天第一时间这个我们看到潘孟安秘书长义正言辞站出来，但事实上很多民众也会开始打个问号，因为其实中国的打压不是第一天。那我们是比较好奇的，就是说国安会跟外交部有没有给总统足够的资讯？好，有没有给总统足够的资讯？第一时间，包含连跟民进党比较亲近的媒体人都出来大骂林佳龙部长人在哪里啊？一两年，你昨天早上还这个喜滋滋的宣布台史关系向来悠久，可是到了晚上出事了，却只看到潘孟安铁着一张脸杵在前面，林佳龙部长不见了。第一个，第二个，一直有共谍围绕的吴钊燮部长，你好像应该要做最清楚嘞。好，你的国安会有没有给总统足够资讯？怎么会到最后一刻，然后突然在6点慌慌张张的有重大讯息？那我也统计了一下，从1994年李登辉总统这个参加第一届南非的这个总统就职之后，到这个斯瓦蒂尼区，一直到这一次赖清德总统，其实是第10趟。中间历任的正副总统，包含李登辉，包含陈水扁，那个吕秀莲副总统，或者是马英九或吴敦义副总统，蔡英文，一直就出这么一次。说实话，就算是蔡英文总统也没事啊。所以我觉得反而是这样，支持国家的外交往前进，这个我觉得不管是任何政党，不用点名，我们也会支持啊。第一时间我相信中国国民党也一致，只是说民众会比较好奇的，就是说奇怪，我们这些识高官厚禄的这些官员，有共谍围绕在身边的吴秘书长，奇怪，你应该爱他通啊，你怎么会这样？而且怎么会推了一个潘孟安挡在前面呢？真正主管外交、主管国家安全的，我们还是要讲，我们按支持去出访，但是问题是出在说这件事情好像就这么的小红旗然后总统突然多了几天的假，还是我们在飞机兜一样，因为别当出去。好，所以我觉得大概是这样啦。好，刚刚伟山讲这个，我们也同意，我们也希望谴责案能够这样就过。好，但恐怕民众想知道的是，那到底怎么了？那这会不会是第一次？小新刚刚讲的那个商船，如果有第一次，以后是不是我们的元首出访，他就在你出访的前一天晚上给你彩蛋，给你惊喜，嘿嘿，不让你过，那怎么办？我们要这样就认了吗？还是刚好。当然这件事情我觉得非常的，时间点上面认得非常的诡异啦，非常的诡异。然后第二个就是相关的政府在接获讯息之后，综合研判是什么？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我想。针对大陆来说，我觉得大陆的这样做法欠缺大国风范了。你上个礼拜、2个礼拜前，国民党才风尘仆仆，然后顶了这么大压力去中国大陆访问，然后你就达到10项的一个开放措施。好了，这么一搞，你之前两岸营造那个所谓和缓的气氛，你这一招就结束就没有了，然后会让这个国民党人这个倡议两岸要这个交流、要沟通的人变成里外不是人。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在很多政策的这个推动方面，不知道是不是国家太大，机构太多，然后所有的机构各行其事，缺乏一个横向的沟通。如果习近平要创造的是一个比较和缓的两岸环境，那赖总统去非洲的事情，就叫他过去就算了。你更何况这非洲这3国，以整个中国大陆对外的债务来说，微乎其微啊，根本是微乎其微。就把这3国的免除。对中国大陆来说也是毫发无伤，所以我觉得大陆在这个很多的决策判断上面，我觉得失了准头。当他整个的目标方向是要两岸之间和缓的时候，那却是在外交上面去开花，让民进党捡到枪，回来的变成大内宣。那所以本来工商团体今天还有很多的这些工商团体或是企业代表，还比如说对于两岸的直航，然后两岸的开放，观光客。甚至未来说开放这个陆生来谈，就是很多的私立大学很希望在下个学年之后能够重新开放陆生来谈，这对私立大学来说是一笔过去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生源，但经过这个事情一弄，整个气氛又降到最低点，只是两岸之间恐怕你也没有再会人说我要去进行两岸沟通、两岸协调、两岸的交流，那这个台湾内部的这种对话的这一派的声音就会不见，会让整个的两岸的这个情况导向急速的下滑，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在很多的这个政策全盘政策思考的时候，
恐怕外交单位不能只做他自己的事情，你外交单位立功，你就会伤了两岸。两岸的单位之间想尽办法去营造和缓的气氛，却挡不住这非洲这3国的这样的一个反复的这个措施啊。所以中国大陆在这件事情上面有失大国风范。休息一下再回来。